感冒的时候最令人困扰的就是一直咳嗽，而咳嗽的话，咳出来的痰，很多人都会说咳出来一定要把痰吐出来，但是有些小朋友不太会吐痰，那妈妈就会很紧张说，哎呀，一定要把咳嗽一定要把痰吐出来，感冒才会好。咳出来的痰如果再把它吞进去的话，你反而气管会受到感染，就二次感染，这样会更严重。究竟咳嗽咳出来的痰该不该吞进去，或者是该不该吐出来呢？健康2选1，你选哪一个？其实感冒的痰，你咳出来的话，我们一定要包好，把它丢到垃圾桶去，避免我们的痰因为风化之后，反而细菌会跑出来，会散到各州去，然后会让其他人感染。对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咳出来的痰要不要吞进去呢？其实吞进去完全不会到肺部，因为吞进去你是直接到食道，然后经过食道到胃，而胃呢有着非常强力的胃酸，胃酸可以杀死掉大部分的细菌，所以你不用担心你咳出来的痰吞到肚子里面，你会造成肚子的感染或肚子的感冒怎么样？胃酸跟消化液其实可以帮我们挡掉绝大多数的病菌，所以感冒咳出来的痰呢，第一个咳出来。感冒的咳嗽，请记得一定要把嘴捂住，不管你是用卫生纸或者是用手把这个嘴巴环住，不要让你的飞沫飞到外面去，造成其他人的感染。第二个，你感冒咳出来的痰一定要包好，丢到垃圾桶。对，如果感冒的痰咳出来真的没办法吞下去，也不用担心，绝对不会造成你肚子的2次感染。